之前谁让我去报名快乐向前冲抢冰箱了，竟然答应你们了，那么我就闯一次吧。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time is here. The time is now. Can you be there? Can you be there? Show us that. Can you be there? Show us that. Can you be there? Show us that. 神经。为了我的大冰箱冲啊！现实的我唯唯诺诺，蛋仔的我一定能一命通关。我和你们赌10包辣条，这么简单的关卡，我要是嘎一次，我就不叫赵建行。卡了，这破手机怎么回事？一天天的净瞎搞。不过接下来也别慌，我要是再嘎，以后我就不叫洛洛，我叫骡子。这关卡你有毛病啊！我就不信了，这我过不了。骗你的！其实那天我过了，只不过是我没敢承认。这一试定当努力过关。我靠，投篮球，这不是我的最爱吗？上举，这就让你看看我的实力。哥们真是厉害呀！恭喜赵建行闯关成功，只用了2分钟，简直是太有实力了！拿下冰箱简直轻而易举，感觉毫无压力呀，跟白送的一样。大家都这么好心吗？还是我他太有实力了？答应你们的向前冲你也跑了，以后就别催了。这大冰箱给我骂，他牙也是嘎嘎子啊！天才。